Hello， 观众大家好，我是挠不君，欢迎收看本期精彩节目。地球目前已经诞生有40多亿年了，在这40多亿年期间，地球上面孕育了无数的生命。现在人类是地球上面的主导，人类也是不满足于探究地球，而把目光放在了外太空。但是综合来说，人类对于外太空的了解远远比对于地球内部的了解要多得多。毕竟外太空可以通过望远镜去观测，但是地球内部人类也没有办法通过钻井机直接到达地球深处。目前人类已知的最深的洞穴就是前苏联挖的一个大洞，这个洞只有12公里深，要是想挖到地球深处还需要再挖500个这样的距离。所以综合来说，地球内部到底有什么东西，我们只能根据推测。首先我们要知道，地球是由地壳、地幔还有地核三大部分组成，而我们今天要谈的就是地核中心。根据科学家研究发现，地核是个半径大约3470千米的球体，地核的总质量占地球总质量的 31.5%， 由两大部分组成，地外核和地内核。地外核的厚度为1742千米，平均密度每立方厘米约为10.5克，地内核厚度约为1216千米，密度平均每立方厘米约为12.9克，而地球的平均密度每立方厘米约为5.5克。可想而知，地核的质量密度还是很大的，毕竟谁也没有亲眼见证过地球内部到底有什么样的结构。所以只能根据科学家们测量的数据得知，地球上面有特别强烈的磁场。不过让人感到奇怪的是，这个磁场并不是地表产生的。随后科学家们又做了大量的研究，然后大胆推测出地球上的磁场是由地核产生的。而地核之所以能够产生强大的磁场，就是因为地核含有非常丰富的金属元素。但是这些重金属元素的密度远远不及地核的密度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根据科学家的解释，地核承受的压力是最大的，所以地核里面的结构和我们通常认知范围内的物质完全不同。科学家表示，地核里面的相关金属元素在超高的压力之下会变得非常的紧密，所以才拥有这么高的密度。而且在地球刚刚形成的时候，有很多的尘埃被封印在地核内，这些尘埃都带有特别高的温度，所以地核的温度也是非常的高。科学家推测，地核的温度至少在400摄氏度，甚至最高可能达到6000多摄氏度。而这样的温度则已经超过了太阳表面。在这么高的温度之下，正常的金属元素根本没有办法保持正常的状态，所以也是形成了奔流不息的铁水的状态。在地球内部，很多金属元素全部变成了液体，所以也就不再那么稳定，灵活性非常的高。并且地核由于太阳引力的影响也不是固定的，所以是随时随地都在变化的。但是无论变化到哪个位置，因为引力的影响，地核都会偏向太阳那一侧。而且地核并不是在地球最中央，举个简单的例子，就好比我们手中拿个生鸡蛋，不停地在手中转动，蛋黄也会随着外力的影响而晃动不定，出现位置偏离。其实地核的原理就和蛋黄的原理相同。后来科学家们在研究的时候发现，在地核的内部不仅仅有一些普通的金属元素，还有金这种金属元素。科学家们表示，地球上面大量的黄金全部沉淀到了地核这个地方。如果真是这样的话，那么地核还有的黄金将是人类目前已经探索到的黄金储备量的100多倍。但是要知道，在地球的深处，人类没有办法深入到那么深的距离，哪怕是在地球的深处有那么多的黄金，人类也没有办法全部开采。随着科学家们的不断深入研究，关于地球核心的问题更是不断出现。还有人提出说，地球的核心是熔融，
那么它的核心会冷却吗？脑部君想说的是，地球形成于一连串猛烈的撞击，大量的小型天体组成了原始的地球，在撞击过程中产生了大量的热量，并且部分热量还没有消散在宇宙中，下一次撞击就又来临了。于是一部分热量封存在地球内部，而其中一些小型天体蕴含较多的放射性物质，在地球形成过程中，分子热量更重的放射性物质就容易向地球内部沉降，而放射性物质的裂变也会产生热量。事实证明，如果原始热量是地球必须处理的所有工作，核心早就已经完全凝固，这与观测不一致。正如问题所暗示的，其他东西必须提供额外的热量来减缓核心的凝固，这种替代热源就来自于放射性重元素。正如我们之前指出的，重元素大多最终出现在地球核心，因此人们可能会认为地核包含地球上大部分放射性物质。科学家们还给出一定的解释，当这个情况发生时，地球的大气层会变得非常稀薄，没有火山或地震，可能会有点像火星，这样一来生存将变得非常困难，但这在几十亿年内都不是问题，所以会不会冷却就可想而知了。事实上，很多人都愿意把地球的自转跟核心铁水流淌联系在一起，因为它们都有一个共同点，那就是不需要外力的介入，只需要一个初始的能量就可以持续不断的做工。对此，一些网友就感到奇怪了，地球一直都在自转，它的能量来自哪里？毕竟地球作为一个特殊的存在，还是有一定的独特本领的。科学家表示，地球公转和自转的能量其实都是来自太阳系形成之初的角动量，说白了就是形成太阳系的各种物质，其引力势能的释放。我们都知道，太空中的环境是属于无限接近真空的环境，所以说地球能够受到的阻力是微乎其微的，而在这种情况下，地球一旦转动起来是根本停不下来的。因此，地球的自转其实也是一种惯性的体现，和地核内部的铁水流动还是有一定联系的。当然了，虽然说地球在自转过程中受到的阻力微乎其微，但也并不是没有阻力，因为科学家们早就发现了，地球的自转其实一直都是处于减速过程中。因为科学家们通过现代精密仪器的测量，发现平均每年地球的自转时间都会增加约17微秒。看到这里，可能很多小伙伴就会好奇了，既然地球的自转一直都在减速，那么在未来的某个时候，地球会停止转动吗？脑部君不得不感慨一下，你们真的不是十万个为什么吗？不过对于这个问题，大家也不必过于担心，因为地球未来究竟会不会停止转动，这还是一个未知数。而就算真的会在某个时间停止自转，那也是漫长岁月之后的事情了。毕竟很多人都知道，宇宙中很多星球都是存在寿命的，就拿我们太阳来说，大约就会在50亿年之后，因为其核心燃料的耗尽而走向终结，那个时候的太阳系也会发生翻天覆地般的改变。而在这过程中，地球很有可能会被膨胀的太阳所吞噬，到了那个时候，地球还会不会自转就不是那么重要了。最后，希望大家都知道，现如今随着人类科技的快速发展，我们对于这个地球的了解也会越来越多。那么小伙伴们，视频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大家看完之后有什么想法吗？欢迎到视频下方留言哦。